英国伦敦药局贩卖成药的货架上空荡荡，不管是治什么症状，喉咙痛、鼻塞还是普通感冒，全被搜刮一空。所以人民开始就一些物资啊，比如说药啊、感冒药啊、发烧药啊、止痛药啊这些，但是前几天就开始排队。我去的时候是都已经空了。药局抢药抢破头，但转个弯，原本应该繁忙的商业区街头几乎没人。进到附近餐厅，用餐时间也是空荡荡，甚至还有餐厅因为实在没生意，连菜单都跟着缩减。影响比较严重的应该是中国城，因为真的都没有人，中国城那边真的都没有人。不止街头人潮少，大众运输工具上，在当地的台商也发现这样的现象。昨天开始有一个很好笑的现象，在这个礼拜之前，戴口罩都是别人会觉得你干嘛戴口罩，可是昨天开始呢，反而有位置的时候，那个外国人会选择坐在有口罩的旁边。我昨天感触特别深，然后就选择坐在我旁边，明明旁边还有位置，因为他们觉得我是安全的。疫情升温，人心惶惶，台商想回台湾，机票是一票难求。我的朋友的话，其实都这2周大概就赶快回去了，这2周的机票目前都订不到。单程的话是500多镑，也就大概2万出头台币吧。那我这次改票的时候，就是票价到1100多镑。新冠肺炎疫情全球延烧，欧洲大沦陷。这下连一向坚持 keep calm and carry on 该来就会来的英国人也开始紧张。这林伟峰之英国报道。